jungle. Audio Jungle. 日前，175名中国游客因不满航班延误，在日本成田机场与当地警方发生冲突。旅美政治评论家陈破空先生表示，这次事件看起来是个闹剧，其实是一个悲剧。LDQQO， 这是这个制度下一党专政下给国民造成的相当深重的一出悲剧。Article， 他认为这次事件对国人是个深刻的教训，大陆百姓是否爱国 Article， 要看时机。中国游客因种种原因在国内外发生纠纷之事众多，而这次事件引发舆论则是因为中共官方的一法常态。事件发生后，环球时报引述中共外交部领事保护中心参撮赵岩的话称，这次是乘客和航空公司的普通纠纷。在这个情境下， LDQQO 用集体唱国歌的方式来解决问题显然不合适，反而容易挑起民族感情对立，甚至激化矛盾。 Recall 中共央视更撰文，别把个人维权和国家尊严相捆绑，称 LDQQO 这是蹭爱国情感，是一种绑架全国人民的情绪来解决私人恩怨的势力。并 LDQQO 陈破空举例说，2016年在北海道机场也发生了中国游客闹事事件，甚至有中国游客擅闯海关通道后与赶来阻止的日本警察发生激烈冲突。他表示，当时的事件比这次事件更加严重，但环球时报却称不存在大闹的情况，并指日本媒体 LDQUO 喜欢炒作，不排除是有意渲染。二，陈破空分析说， LDQUO 当时中日双方冲突激烈，中共极力稳定中美关系，用中美关系压中日关系，现在中美关系对立和冲突了，川普对中共来硬的，此时中共想要稳住中日关系来对付美国，所以急于改善中日关系。 Article， 日本外相河野太郎于1月27日访问中国，讨论包括实现中日高层互动，尽快恢复中日韩三国首脑会谈，实现中日首脑互访等重大议题。就在此之前的1月25日，日本机场发生中国游客与日本警方冲突事件，陈破空表示，大陆百姓是否爱国要看时机，时磨时候反日，时磨时候不反日，这不是在你个人的情绪中，而是在整个政府一盘棋的算计中，要你惹事就惹事，叫你打谁就打谁。 Article， 有网民认为中国民众只是当局的棋子， LDQQO 需要的时候就忽悠，不需要的时候就抛弃。 Recall 中国人有 Article 被害妄想症。 Article 中共央视甚至刊文称，中国游客有 LDQUO 被害妄想症。 RDQUO 独立时事评论员行天行对大纪元记者表示，这种 LDQUO 被害妄想症 RDQUO 是中共植入中国人头脑里的一种毒素。他说， LDQUO 在中共长期的宣传当中，为了自己的政治目的打击对手的时候，他总是去煽动一种仇恨，不光是对日本，对国际社会都是这样，就是形成一种概念，就是 LSQUO 敌人亡我之心不死，总是好像要来欺负我，给中国人煽动这样一种情绪。 Article， 另外他分析说，在一个正常社会里，如果出现问题，通常一方提出要求，然后双方互相协商解决，涉及个人权利被伤害时，或者投诉，找相关法律援助，或者找本国领事馆等等方法。但是中国人不会也不懂，因为在国内被不公平对待时，通常都没有正常维权的渠道。邢天行说， LDQUO 由于中共这种执政，社会没有一个正常的诉求渠道，如果按正常程序没人理你，因此他们就用一种群体的把事情闹大这样一种方法，去产生一种舆论上的效应，去施压，这催化了民众的这种思维方式，把他带到了国外。 Article， 中国知名宪政学者陈永苗也表示，
这些游客的行为是党文化洗脑下的结果。这些游客在日本机场唱国歌是他们寻求更大帮助的一个方法。他对大纪元记者说 LDQUO 以前有华人在加拿大受到歧视，他就扛住毛泽东的旗子就上街了。这些被共产党教育奴化了的人，他们只能利用共产党提供的这些符号去维权，他没办法想象有其他的方法来维权。他已经被奴化了，他在共产党环境下生活这么长时间，他跑到外面去，他也跳不出共产党的世界。